潺潺的流过，春风里少年踏歌，沉梦四海同心挥洒天地，为只有山川不移。即将启程的背影勇敢去闯，飞扬千声万是云上，朋友如星河长明，逍遥不息，晚上无助自己这份情意，成却不散心，风眼望无尽，与君离别意，同时欢有缘，还没存知己，同时换友人，还没存知己，天涯若比邻，无畏在歧路，儿女共沾巾，还没存知己，天涯若比邻，无畏在歧路，儿女共沾巾。谢谢两位。我在想，海内存知己，天涯若比邻，这一句如果要是说中国人在临别的时候送给朋友的赠言，这一句的引用率一定是排在前三位的。所以康老师给我们解读一下，他为什么入选率这么高。第一，他立意高，这是必须的，立意不高传得不远。第二，他情很深。第三，他的言很简很明，所有的人一望即知。所以事实证明，美好的诗和流传很广的诗也是代代传承的。海内存知己，天涯若比邻，咱俩是知己，因为是知己，不管你走多远，都好像咱俩住隔壁一样。当然王勃能这样说是因为他自己才甚高，六岁就能写诗，二十岁不到就写了这样一首诗。王勃以一颗年轻的心却能唱出一个时代的青春，这就是大诗人，不光是天才的诗人。最近王勃估计要开始忙了，因为马上要毕业了，大家互相要写留言册呀，写纪念册。好像我自己初中毕业、高中毕业、大学毕业、研究生毕业，我给所有同学的纪念册然后写的都是同一句话，就是这句。周琦有吗？经历过这种，就是我高中毕业的时候，因为我们是学音乐的，然后其实当时记忆比较深的就是把《送别》这首歌唱了一下。哦，啊，
长亭外，古道边，芳草碧连天。晚风拂柳笛声残，夕阳山外山。因为我其实今年大三，明年大四，大学四年其实一转眼就过去了，所以会觉得可能再过多少年多少年，十年二十年，甚至成家以后再回过来看，会觉得那个时候嘻嘻哈哈在操场上流汗，然后一起在教室里边那种奋斗，你再回去想，哎呦，可能再也遇不到了。往前看，就是跟王勃这首诗一样，海内存知己，天涯若比邻，走得多远我们仍然还是朋友。无论是王勃的海内存知己，天涯若比邻，还是吕方老师那首歌当中非常真挚而平淡地告诉你，这份情请你不要不在乎，这种情感千百年来未曾改变。那就让我们用刚才两位的这首经典永流传的作品，送给这个夏天即将踏上人生全新旅程的这些年轻人们，祝愿他们的青春永远飞扬。